搓这里，因为这个位置，中指的这个位置代表的是气管，那也是我们想养气管，你气管不好的，你肺纹理增强的，你经常咳嗽的，你肺不好的，你气管不好的，我们可以去搓这个位置啊，来用大拇指搓就行，搓中指下边这个关节的位置，搓的时候要用一点力量去搓啊，用一点力量去搓，搓20次。对，刚才也谈到了啊，老师把一些方法教给大家，让大家更方便。但是你们学会之后啊，一定要给老师的直播间转发出去，你转发给你们的群啊，转发给好友、朋友圈都可以，让更多的人来学习啊养生方法。对，搓20次这个位置啊，搓20次这个位置，对，好好的搓，搓完这只手。搓完这只手，我们还要搓下只手，啊，还要搓下只手，啊，下只手也要搓。刚才我们说了吗？非常好找的，就是在这个中指的下方这个关节处，我们要搓的是这个位置啊。大家跟上节奏，还是用大拇指去搓啊，还是用大拇指去搓啊，用大拇指能使上力气，搓20次，来。搓20次，经常想养肺养气管的，肺子不好的，经常咳嗽的，也可以推这个位置，啊，推这个位置，啊，可以推这个位置，对，推这个位置啊。右下角的那个产品呢，我跟大家说，那个产品它是属于啊，它是药食同源的啊，药食同源的，对，直接就泡茶就可以啊，来。推20次左右，啊，推20次左右，啊，推20次左右，对，